鱼友定制了一个4-5翻杆河岸风格造景。刚开始接触造景的时候，总觉得想把山体堆高需要很多的石头，会导致重量特别重。但是熟悉骨架胶和云石胶的使用之后，发现如果把石头立起来的话，很容易就可以把山体垒高，而且有一些悬空的石头可以形成一些阴影面，造景的整个观影效果也会好得多。放在半年前，如果我要做45的高度的话，这个景会很重很重，但现在的话用几块石头就可以搞定。山体做好之后，我们用一些黄梨木来做主体部分的造型。同样，枝条如果只是倒伏着就会很丑，但是我们用骨架胶和石头让枝条稍微立起来一些，那么它的效果就要好得多。之前分享过同款的详细讲解，感兴趣的鱼友可以看往期作品。鱼友养的是一些秘鲁和灯鱼，包括一些鼠鱼。内部我们做了一些小型的榕树区来进行点缀，但是用量不是特别大，因为秘鲁的话，相对灯鱼来说，体型会更大一些，太大的树枝可能对它的游动会造成一些影响。这里是我们摆放过滤的位置，前面的榕树可以做遮挡，树枝和石头形成了一些阴影面，整体的观影效果还是挺好的。Now you cannot come in, I'm gun on my temple. Niggas started out hating. Now run up on me, put one in your temple. Man, it's society. It's a robbery. Don't